那一天晚上，我以为我们今天一定会死在海上。天父的故事，平静风浪。我们跟着耶稣上了一艘船，一开始海面很平静，可是突然风来了，浪越来越大，船开始摇晃，水不断打进来，我们拼命舀水，拼命想让船不要沉下去，可是完全没有办法，我们越来越害怕，真的觉得我们要死了。可是你知道吗？耶稣竟然在船上睡着了，我们赶紧叫醒他。主啊，救我们！我们要死了！